大家早晨，今天是8月3日星期四，8月份只是过了两个教育天，但是技术上已经初步呈现一个先高而后低的形态，一会再作分析。我们先看看今天的指数。今天早市恒指先是低开109点去到19902点，之后曾经有少少后抽见过19981点，但没有法子再退上了，因为买盘不足，加上沽壓係浸浸咁湧現，結果個市況咧就輾轉反覆，跌到落去19475點先至止步嘅。相對早日嚟講，呢一分鐘係跌咗536點。末段咧個市況係大致上係轉定，恆指最後收喺19517點，係跌咗493點，成交金額進一步縮到落只係得1133億。頭先我提到啦，八月份嘅市已經初步呈現一個先高而後低的形態。事實上在星期二嗰日，即係8月1日咧，已經感覺到不是點妥噶啦。點解咁講咧？因為大家要留意呢、這個禮拜一是7月份最後一個交易天，當日嘅指數最高見過20361，而當日嘅成交金額是1825億。理論上成交金額是走在指數的前頭，咁即係話咧，理論上有更加高的指數在後面才至啱嘅。再看看第二日8月1日，指數最高咧只係見過20331點，相對星期一個高位仲爭30點，即係唔能夠穿頭啦。好啦，再看埋個成交金額，全日只係得1351億，即係換句話嚟講咧，由星期一嘅成交金額1825億。進一步減少到落去咧1351億，即係個動力已經係減退咗。呢、這個咧已經預示著個大市咧再進一步試頂或者沉頂嘅動力咧已經係不足嘅啦。好啦，到琴日啦，8月2日啦，頭先我先提到啦，日中個低位見過19475點，呢、這個已經係有少少跌離咗個感覺。仲有成交金額進一步萎縮到之後咧1133億。你冇動力，你個市點推上去咧？講咗好多次啦，股市要維持不斷向上衝高，1400億、1500億嘅成交金額最低限度噶啦。如果任何一個交易天成交金額縮到落1200億、1100億或者更加低嘅話咧，即係顯示個大市咧係冇辦法再進一步向上尋高位。呢、這個一路以嚟都指出噶啦。再講20000點係一個心理關口，唔係一個防守性嘅支持。比較具防守性的支持，我們可以拿來用的應該是100天線。試想一下，當指數收在20000點樓上的話，而100天線大概在19500點，有幾百點的距離，感覺上好像很安穩。但是這個情況只是維持了一兩天，因為事實上昨天指數最低見過19475點，而收在19517，是什麼一回事呢？是初步已經跌穿了一條100天線，19552點，距離個10天線其實亦都係相差得幾十點啫。估計今日咧開出嚟咧，亦都係會進一步跌穿條10天嘅平均移動線嘅。好啦，講咗好多次，移動線唔係代表個大市會講俾我聽會升定會跌，但係當你的指數騎住在所有平均移動線之上，你不用說啊，梗係有條件進一步向上推啦。個客唔係睇成交金額配唔配合咯，我哋用好簡單、好簡單嘅理論嚟就講啦。調翻轉頭，你一旦跌穿咗最高嗰種平均移動線100天線，代表你不斷衝高嘅力度已經係收細咗啦。加上成交金額萎縮，個市有乜發展唔反覆咧？係咪？咁啊，八月份暫時嚟講已經出現咗一個叫先高後低嘅形態。高位是1日的20331，低位暫時來說就是2日的19475點，一個月的高低位沒有可能同時出現在兩個交易天之內，加上856點波幅也不可能滿足整個月的要求，那就是說指數暫時來說如果沒有法子上破20331的話，市是會進一步向下找今個月的低位，這點大家要留意。那就是說經過了1799點的反彈之後咧，個市又再回復翻，反覆不明啦。既然個形態同埋格局係咁嘅，應該點做自己心中有數啦。最低限度就唔好大手去追啦，細注買，輸贏唔大就梗係冇相干啦。重倉嘅唔係時候嘅嚇。好啦，早市分析就講到呢度。